前天有个粉丝呢联系到我们这边，说在3、4月份买了一张床垫呢，出现了床垫异响的问题，那么睡觉的非常的不舒服，联系到我这边，希望我帮他解决这个问题。今天呢，我正好借这个机会想跟他聊聊床垫异响到底是什么原因，到底怎么解决床垫异响的问题。大家好，我是老三。正好呢，前段时间有一个粉丝呢，在我们这买的床垫大概有3、4个月了，然后他说老三这个床垫出现了这个就是异响，一坐下去就响动。反过来。我说你第一步呢，先要找到原因。所以我跟大家说一下，床垫如果你坐在上面发生这种响动的时候有2个原因。第一步可能不是弹簧床垫的问题，首先咱们确定有可能是框架床的问题还是床垫的问题。那么这种情况很简单，我们只需要把这个床垫抬到一个平整的地方，比方你的客厅，我们去踩一下这个床垫它是否异响。如果床垫没有出现异响，可能会出在这个床架子上面。床架子什么原因我带大家看一下。现在市面上这个床架子呢，它的床板大致分2种，一种呢是这种就我现在放的这种钢木排骨架，它边框采用的是这种钢架子做的这种方管的钢架，然后呢中间镶嵌的是这种木盘，这木盘一般呢是带这种扣条的，扣进去的。那么还有一种就是那种横向的这种静音床板一般呢采用是松木的静音的床板，横向的那种床板也比较厚，现在很多都用 2.0 的，旁边呢打螺丝或者是铆进去的。那么这种2种情况，第一个就是你看这种钢木的有个问题，你们看来，如果说你这个放的不平的话，这个不平有几个原因第一个就是这个地方有可能上螺丝的时候没有上平没有加固好呢，你看这2个碰撞就会异响。还有情况就是这底下你们看这里这里不是龙骨有个角吗？是吧？我们之前碰到一个情况，就是在这个装那个角的时候因为这个角呢是调高低要调到底的，那中间如果说你有个角没调到底的话，这个铁架的跟中间下面是有间隙。那比方说你上面前面2边是落地的，但中间没有落地，那你动的时候它有这种异响。这里没有装牢固的话，贴合好也会有这种异响如果是你看有的时候中间这个支撑角没有装好它在中间压的时候它也会有一点响动所以你们一定要首先第一个确定是不是床架哪里出问题了。如果说这个架子没有落地，直接给它落地，还有这个螺丝如果是有松动的话，要把螺丝全部给它紧一下就是可能是床架子本身。还有一段时间睡一段时间之后呢，你们像这个板条如果松动了之后，这个板条有时候跟这个旁边的这个因为这个地方是塑料的松动之后它跟中间之后也会有摩擦的异响，所以你们要看床架子是不是出了问题。像睡一段时间这个木板跟铁针也会摩擦，咯吱咯吱咯吱响，这个一定要把它确认一下。还有一种原因就是你们很多用的是这种床边呢，这种松木的床边，这个床板放上去之后呢，这上面打上螺丝，那有的时候这个螺丝没打牢固，那么床板松了之后，床板跟这个木板呢之间摩擦就会咯吱咯吱，也会有异响。这种情况也要看一下。还有这种角铁呢，这个边铁加固的地方一定要多看一下。比方说这个地方螺丝打歪掉了，它也会出现异响这个地方就松动了。我们这个粉丝呢就是出现这个地方螺丝打歪掉了。还有的地方就是这个地方不是有那个龙骨吗打龙骨支撑的，这个龙骨它上面有个那个角铁，这个角铁如果说没打牢固的话也会出现异响。所以一定要把床的原因找到底在哪里出现异响。最好的方法就把这个垫子全部拿走，然后试一下这个床架子到底哪里响。这是第一个问题，先搞清楚是不是床架的原因。如果说你把这个床垫呢放在这个平整的地上，你发现这个床架子它不响，是吧？然后呢你在客厅里面你踩一下这个床垫，发现床垫是响的，那么出现了床垫的问题，就像我们昨天拆的这个床垫一样的多半呢就是这种边缘呢对吧多半就是这种问题。那是什么原因导致呢？就是旁边的这个边铁呢松动了你看边铁全部掉掉了就出现这种响动呢，全部松掉了。再一个就是旁边的这种钢架的这个支撑这个你们看这个支撑的地方像里面这个边缘支撑的架子都掉了是吧？那掉了这里面就会有这种异响，咯吱咯吱的铁之间碰的时候就会有异响所以说大部分床垫的异响呢主要来自于这个五金件床板的异响就是床架子异响来自于床板跟它的五金件之间连接。那么床垫的异响就是来自这种比方说边铁的加固弹簧之间的加固大部分这种产生异响除了这种异响以外，基本上其他不会产生异响。所以有的时候我们现在讲卷包床垫卷包床垫它有它的优点。我们之前讲卷包很差是吧？塌边，但是卷包床垫我们在讲这个问题我得客观的讲一下。你说它这种整网呢
有那种边铁加固，就会出现这个边铁加固之间的异响。但如果真的你没有边铁加固，或者说是用海绵加固，像卷包它就没有边铁加固，后期你就不用担心这个边缘有这种摩擦异响的问题，对吧？因为异响主要来自于铁片或者是五金件之间的摩擦才会有异响，你软的材料它摩擦就不会有异响，对吧？所以卷包呢没有边铁加固也有它一定的好处，我觉得没有绝对的好与坏，是吧？大家一定要公正的看。总之跟大家讲一下，就是如果你的床垫做的时候发现异响，一定要先检查是否是床架子原因还是床垫的原因啊。如果是床架子，一定先把床垫抬到这个平整地方，上面走一走、踩一踩、坐一坐，看有没有同样的异响。如果没有，就赶紧看一下床架子哪里出了问题，找师傅来去维修，好吧？如果是床垫真的发生异响，要联系到购买方啊，那么尽量呢去第一时间解决掉。那么这里还得讲到，如果那是全拆床垫，它维修起来更简单，相对来说这种封闭床垫它维修起来更麻烦一点。一般呢过了这个质保期以后，客户这个供应商这个卖家是不会去解决你的问题的，因为过了质保期嘛，它也很难解决，它的解决的成本很大，就会把这个面料全部拆掉，对吧？这个时候就体现出了全拆床垫的好处哪里出问题咱们修哪里，对吧？非常方便。好，本期视频到此结束了，我们希望今天的分享给大家在后期在解决麻烦、解决痛点的时候带来一点小的帮助。下天拜拜。记得关注再走哦。